Hello， 大家好，我是狗哥。你们可以看到标题所见，没错，我确诊的。然后，其实我现在声音其实有一点变调了，对。然后为什么会这样子呢？我在想，会是因为我前几天去桃园比全大运，然后我的台湾社交距离，在我前几天看到的时候，我与确诊者接触了18分钟、3分钟、3分钟，你们可以看到照片这边。对，那其实这个我就是一直开着蓝牙，所以它其实是有用的。然后在我11号全大运比完的最后一天回来，但是其实我那几天陆陆续续就有点喉咙痛，然后但是我快筛是阴性，然后我的队友呢回来快筛之后马上就是呈现了阳性。那随后我跟他一起去做 PCR 采检，我的报告出来那时候还是阴性，但是再隔一天，我觉得我的喉咙跟头有点不舒服，我又在自己做了一次快筛，然后我的快筛就是这样子呈现了2条线，然后我就马上去做 PCR， 因为我还不是密切接触者跟居家隔离的那3个条件内，所以我又再去医院做了 PCR， 然后结果其实昨天晚上就出来，但是因为我的健保快易通不是自己门号的关系，所以我就等到今天，然后我发现一个可以查看自己是否为阳性或阴性的结果，就是你去用数位健康证明的网站去登入，它不是可以选择你要申请疫苗护照跟核酸检测的结果吗？这2个你都可以申请。那我申请出来的结果之后呢，结果就是这样子的阳性。那没错，所以其实我昨天中午去测，晚上就出来了。那所以我现在就要开始进行7+7的部分，然后可能因为人流的关系，跟越来越多人要爆发了，所以简讯我目前是还没有收到。然后我现在其实我从前几天开始，我就一个人就是窝在房间里面，然后因为我是跟阿公阿婆住，所以我们的厕所又是共用同一间，所以我出房门的时候，我随身都要携带酒精，然后连送餐的话，他们都是帮我放在门口。我前几天还是阴性的时候，我就急急忙忙去全联买了一些麦片啊，就是早餐我可以吃的东西跟吐司。那现在带大家来看一下我的房间现在长什么样子，非常的乱，所以我待会要来整理。好，那其实我才刚起床，然后我有趁阿公他们不在家的时候，我赶快先去洗脸，因为我看起来刚刚脸非常的油吼，然后我现在就是已经2-3天没有洗澡了。对，就是非常的狼狈。那这是我的书桌，我就是去买了一些可以泡的麦片，然后维他命 C。对，我现在的书桌非常的乱。然后这是我比赛那一天当天带下来还没喝完的饮料，我现在也不敢拿去丢，因为我怕说上面都是有病毒、有传染性在的。因为阿公阿婆是老人家，他们非常容易确诊之后，就是非常非常的容易得到中重症，所以我就尽量先不要去把就是我用过的东西都拿去外面，包括那一天阿公买的便当也是，所以我现在房间其实非常的混乱吼。那我们就开始来整理吧 ，Go！ OK， 我整理完房间了耶，然后接下来这一部影片呢，就会来记录一下我这几天的状况跟情形，然后如果有收到简讯，也会记录给大家看。然后我要给你们看很好笑的哦，因为我们家如果要装，就是我们家都是饮水机啊，或者是厨房，就是都只有一个地方。所以我为了不跟阿公阿婆动用，我就买了这一桶6000毫升，还有这一罐。当然，然后我已经做好万全的准备了，只是我没有买到喉片。我现在喉咙是真的非常非常不舒服的。我从前几天的没有那么痛，到昨天早上起来头痛，然后喉咙就有更痛一点之后，我就筛阳性嘛。然后到了今天，我就是睡觉的时候有多次被喉咙痛醒然后我就觉得干，早知道应该听我妈的讲说要买喉片，然后可是我前几天想说应该不会那么夸张吧，但我现在好后悔哦，我竟然没有买喉片我在干嘛？好，不管。
OK，那今天因为刚刚早上有吃过前几天买的吐司了，所以今天的午餐就跟阿公说不用煮那么多。然后今天有苦瓜，还有控肉跟一些白饭。对，然后苦瓜它有配一些小鱼干这样子。待会吃完饭呢，我要谢谢同学的妈妈帮我买喉片。那因为他说药局说这个有杀菌的效果，所以这个比较好。对，然后就继续隔离加油，Go，先吃饭喽。嗨，各位，现在是下午的3点15分，我在刚刚3点的时候收到了简讯，就是中央疫调他们会发来简讯，然后请你填完你的密切接触者有谁，跟你快筛的时间，然后填完了，我发现其实效率慢慢有在变快，因为可能是因为苗栗的确诊人数还没有那么高的关系，还没有爆的关系，所以其实他们的作业让我感觉到是算蛮快的。但可是像我桃园的亲戚啊，他就是好像前几天已经去做 PCR 了，但是到现在还没有出来。但因为北部的关系，可能就是因为确诊人数一直爆，所以根本就很难让他们就是快速的得到消息，因为他们的人力医疗就是量能会就是非常少，而且他们人力很吃紧，因为确诊人数太多了，所以我觉得这时候会觉得自己可以快速的上报密切接触者是一件还蛮觉得小确幸吧。然后再来是收到简讯后的收到简讯后的当下，我就收到了我们苗栗市卫生所打电话来关心的电话。那因为我住在公馆，所以他说可能稍晚或者是再过不知道多久，然后我会再收到我们这一个乡的卫生所再打电话来继续就是更密切的告诉我要怎么做这样子。那目前这样子下来，我觉得还算是，就是我觉得我是没有被遗弃的那一个确诊者，我觉得蛮高兴的。对，那我们就是继续记录一下接下来的生活。然后我是从今天开始进行7+7，然后7天都要待在房间内，然后7天之后是可以出去的，如果是阴性的话。对，那我们就继续看下去哦 ，Go Go！Hello， 大家好，现在是晚上的6点半左右，到了晚餐的时间啦。那今天的晚餐呢是水饺，阿公煮的水饺，然后我特别喜欢吃韭菜的味道。阿婆又帮我淋一些蒜头在上面跟酱油，那我们就开动吧，耶、！Hello， 大家，今天是15号的。现在时间是15号下午2点，然后刚刚呢，我觉得我今天的状况有稍微变比较严重一点点，就是喉咙又变得更痛了。然后刚刚有泡了1杯的维他命 C， 在吞的时候就觉得天哪，怎么喉咙很像，就是每吞一下，然后就痛一次，更痛一次，就是原本的痛感，然后又加上喝水感觉很像被割到的那种感觉，你知道吗？就是很不舒服，没错。然后至今负责我相关的卫生所目前是还没有打电话过来，所以我们就再记录一下吧，继续看下去，只希望不要变严重，加油加油！Hello， 大家好，现在是15号7+7的第2天，然后我刚下午有收到了隶属我单位的卫生所打电话来，然后也是协助疫调之后，然后我也问了一些相关的问题，像是防疫包啊，他说因为我是住在苗栗的一个村，然后他说我们的村里长到时候会再把防疫包送来，然后我很期待我的防疫包送来会是怎么样子哦。然后今天的喉咙是偏更严重一点点，这是第2天。然后我现在的这个政策下是，
确诊完的隔天开始做7+7，那我7天之后其实就可以自由进出，但是要佩戴口罩，然后不能去聚餐等等的。然后他说，其实我这样7天过后是可以去上班的，但是为了保险起见，还是不要，因为我们工作的场所会比较多人，所以就尽量不要。那我一样做完7+7，再就是正式出关这样子。然后现在的喉咙其实蛮不舒服的，今天的声音完全跟前面2天比起来完全是不太一样的齁。对，然后我现在在家里面就是疯狂的看 Netflix 追剧，对，然后出关一定要赶快大吃特吃，没错。那目前的状况就先记录到这边，我们继续看下去。到了晚餐时间，然后我来看一下今天的晚餐是什么呢？好，今天的晚餐呢有地瓜叶，然后还有豆干、香菇跟控肉，对，这个都是阿公自己煮的，然后还有中午的碗，中午吃米粉，对，然后我现在的话呢就是。碗的话，我都是等阿公阿婆他们睡觉之后才去厨房洗，喷过酒精，就连上厕所、刷牙也都是晚上才刷，就是尽量都在他们睡觉时间，因为那个细菌才会慢慢挥发掉。对，白天的话，我就是尽量都不去厕所，我也是白天没有刷牙，这样子，没错，就是一天只刷1次牙，都在晚上睡觉的时候。然后我已经3、4天没有洗澡喽，对，还有胡子也是都没刮。好，继续记录下去 ，Go Go， 加油加油 ！Hello， 大家好，就在刚刚呢，现是晚上的8点40分，我收到了卫福部的简讯，我收到我的隔离通知书啦。其实效率蛮快的耶，就是因为据我所知，好像会等蛮久的。可是我发现，我的其实蛮快的。你看哦，因为我算是昨天是第一天，前天确诊快筛阳的嘛，然后昨天是第1天，然后收到了市区的卫生所电话，然后今天下午是收到了我所属的单位的卫生所电话，晚上我就收到了隔离通知书，现在只剩防疫包还没有拿到，然后就让我们继续看下去吧。Hello， 大家好。现在是16号的晚上，我刚调闹钟，结果调超过上课时间，远距教学的部分。然后是阿公买的便当，然后今天的喉咙超级不舒服，完全没有办法正常好好讲话。刚刚起床就好很多了，对，然后我们继续上课，继续记录下去。Hello， 大家欢迎来到隔离的第4天。我的天哪！我昨天就只是跟一个女生朋友，然后在就是聊天说，我都没有人送我物资什么的，结果他就跟我同学 ，Oh my god， 说要送物资来给我，然后给你们看一下到底多少东西。来，首先是运动，这个好可爱，这么小瓶好可爱，矿泉水。然后还有1箱的福乐牛乳，然后跟1箱的水，这个水就跟我买到的一模一样，一样都是粤式的。好，然后这个面包店是我同那个女生朋友打工的店呢，好多面包哦，她塞了这个满满的给我，很扯呢，太扯了吧，很多面包而且看起来都超好吃的。哦哟，我要哭了 ！Oh my god， 最下面还有一个盒装的是什么？我们来看一下。好可爱哦，感觉都是他亲手做的。好多面包，太多了吧？真的太感动了。然后还有这一盒是，包装都好精美哦，这看起来超好吃的哎！天哪，你们真的太好了！如果你们确诊，我也要去送给你们。没有啦，不要乱讲话，他们不会确诊。Oh my god， 太多了啦！怎么那么好？
然后这一袋沙拉，然后还有便当，然后跟一些饼干，他有给我塞香蕉，然后下面的话有，这个是饼干，还有这个维生素补给，太棒了！他们真的太多东西了，这感觉就是 VIP 的防疫包吧。然后我接下来看一下这一盒是什么东西，我要哭了 ！Oh my god， 太夸张了。然后今天第4天的话，我觉得我喉咙有明显好转很多。昨天跟第3天是最痛苦的一天，喉咙整个炸痛。然后今天第4天，刚刚起来，怎么吞口水，喉咙感觉不怎么痛嘞，我觉得要好转的感觉了。然后再3天我就可以出关了，继续加油。然后 ，Oh my god， 真的很感动哎。对，我要吃这个东西了太多了吧，真的是感动到一个不行。你如果看影片，爱你，太感动真的是，我真的是难以言喻的感动的心情。对。好，那现在要来开箱这一盒是什么东西 ？Open 要开这个，然后怎么开？这样开。这个是水果，这个是水果啦，好棒哦！苹果跟芭乐耶。然后我现在讲话太高亢了，乐音高亢，不行，我真的好感动哦！天哪，这个等一下当饭后水果，太感动了，真的是要哭了啦！他们给我那么多水、运动饮料，还有保酒乳，然后又有饼干，那么多面包，又还有香蕉、水、苹果、芭乐，然后又有沙拉，太多了。太扯了啦！我真的要疯了。还有现烤地瓜，太扯了。爱死你们了。好，我现在就来吃这些物资了。赞！原来我还是有朋友的嘛。好啦，那我们就继续记录下去咯 ，Go！ 然后今天的喉咙明显好很多。我们就继续看下去。Hello， 各位，今天是隔离第4天的下午6点左右，然后刚刚有一通电话打电话来，是我附近的最近的派出所，然后会打电话过来，然后他们要确定我是不是真的在家，然后会这样子的原因是因为呢，从前几天开始啊，我就想说不对啊，我就一直在家，从昨天开始就陆续一直。那个电脑系统一直发说我不在家，要去做好居家隔离，不然会被受罚什么的。我就觉得，然后我那时候一气之下，我就回那个电脑说我没有回家，然后他们后来那个电脑一直传，就是到凌晨也在传，然后后来刚刚就是警察就是要来我们家确定我有没有在，他就打电话给我，他就说他们的警员已经就是在我家门口了，叫我出来给他们看一下。然后后来就奇怪，我怎么没有看到？然后他就说我们家是3合院吗？然后我就走去厕所看，就因为我们家那个地址就是旧地，我们家的那个地址是正确的没错，然后但是那个隶属于是 A 处，然后那个 A 处是3合院，但是我现在住的地方是 B 处，就是我们 A 处跟 B 处只要走30-50公尺的路就到，就在这边跟这一边而已。然后因为那个 IP 位置可能定位是 A 的位置那个3合院，然后 B 的地址的话是新的住处这样子，所以它就是侦测不到我在 A 处的那个地址。Hello， 大家好，今天是出关的前一天晚上，现在是6点半，然后我想要赶快做影片的结尾，那就是7+7的部分，就是我今天是第6天，明天到了5月的24点，我就可以出关了 ，Oh my god， 好开心 ！OK， 然后我现在人在上课，然后记录下今天
的晚餐，满满的，然后有中午的米粉，然后我觉得好开心哦，我的味觉竟然没有失去，就我竟然没有消失味觉这个部分，太棒了。然后昨天其实喉咙就好超级多，再来是今天的话，就是喉咙会觉得痒痒的，但是我真的很开心，我要恢复了。然后今天天气又超好，但是明天好像又要变成，听说会全台下暴雨。对，那这一部影片应该就记录到这边。如果喜欢我的影片，记得在下面的订阅起来，然后开启小铃铛。虽然我影片发布可能真的很慢，因为我手机容量真的快爆了，所以不能一直频率的拍影片。然后就祝福我继续就是早日康复，然后我希望不要2度确诊这样，然后我们就继续迈向更美好的生活吧。好，我是狗狗，我们下次见，拜拜。